你们吃过用大米做的豆腐吗？今天跟奶奶学做传统米豆腐。先把6斤早稻米浸泡2小时，淘洗后把米倒进粉碎机打成米浆。奶奶说教会我，以后可以做来卖钱，不至于失业了饿死在家。米浆打好了，来兑10回水。奶奶说没比例，就舀2勺子。10回水搅拌均匀了，倒入米浆里，弄点甜甜，有苦味就加水，没苦味就是10回合适。点火烧点水，水开倒入米浆，然后顺时针一直搅拌。这时候要烧猛火，米浆煮熟了会有些小疙瘩，不过没关系，继续搅拌就是了。如果太干了粘锅，就再加点开水。站在凳子上搅拌省力一些。你能想象奶奶已经快80岁了吗？在搅拌了9999下后，米浆变成这种淡黄色、没有疙瘩的糊糊就好了。放点盐有味些。奶奶说这个新鲜米豆腐吃了可以打蛔虫，哈哈哈，给我舀1碗吃。接下来把煮好的米豆腐舀进模具冷却定型就好了。QQ 弹弹的，这个还没完全冷却。冷却5小时后，完全冷却米豆腐就定型了。把米豆腐倒出来，切成一块块的，就可以去卖了。米豆腐制作是不是很简单呀？